使唱雨水，依然写唱要你要予阮心伤悲，一粒寒酸的破意，也有温暖的滋味，一领寒酸破意，是阮日夜的棉被。啊，汗水才是智慧的证明，为何道理明里对？寒酸的破意，我热伤依偎，偷着寒酸的气味。啊，汗水才是智慧的证明，为何道理明里对？寒酸的破意，风雨的雨衣，陪我行过坎坷路，了溪水。啊，汗水才是智慧的证明，为何道理明里对？寒酸的破意，我热伤依偎，偷着寒酸的气味。啊，汗水才是智慧的证明，为何道理明里对？寒酸的破意，风雨的雨衣，陪我行过坎坷路，了溪水。甘离开流流的滋味，无使唱雨水，依然写唱要你要予阮心伤悲，一粒寒酸的破意，也有温暖的滋味，一领寒酸破意，是阮日夜的棉被。啊，汗水才是智慧的证明，为何道理明里对？寒酸的破意，我热伤依偎，偷着寒酸的气味。啊，汗水才是智慧的证明，为何道理明里对？寒酸的破意，风雨的雨衣，陪我行过坎坷路，了溪水。甘离开流流的滋味，无使唱雨水，依然写唱要你要予阮心伤悲，一粒寒酸的破意，也有温暖的滋味，一领寒酸破意，是阮日夜的棉被。啊，汗水才是智慧的证明，为何道理明里对？寒酸的破意，我热伤依偎，偷着寒酸的气味。啊，汗水才是智慧的证明，为何道理明
客路了溪水。汗水才是智慧的证明，为何道理明里对？歌声的欢喜，歌热上依偎，偷着歌声的气味。汗水才是智慧的证明，为何道理明里对？歌声的欢喜，风雨的雨衣，陪我行过坎坷路，了溪水。甘离开流流的滋味，无使唱雨水。依然写像美丽白雨，阮心伤悲。一领歌声的破衣，也有温暖的滋味。一领歌声破衣，是阮日夜的眠陪。汗水才是智慧的证明，为何道理明里对？歌声的欢喜，歌热上依偎，偷着歌声的气味。汗水才是智慧的证明，为何道理明里对？歌声的欢喜，风雨的雨衣，陪我行过坎坷路，了溪水。甘离开流流的滋味，无使唱雨水。依然写像美丽白雨，阮心伤悲。一领歌声的破衣，也有温暖的滋味。一领歌声破衣，是阮日夜的眠陪。各位点传师，
各位领任，各位同修大德们，大家晚安。今天由后学学习导读，那请各位注意看看自己的麦克风有没有关闭哦。恭送关圣帝君伏魔真经，观考人验测道心，真心一点望明镜，圣贤之门正道统，了脱生死从此门。帝王将相平和论，功过对错称己生。君临天下诚事现，赏善罚恶见世人。服务降龙加帮正，威灵显赫三界经。魔高一丈何足惧，道高一尺化太平。真水真火系山上，浩然冲色在其中。经年累月修精进，忠孝节义表万民。关圣帝君伏魔真经，以助馨香上告天庭。斋庄中正，浑然清净，无私杂念，一诚显灵。二目守玄，真人佛性，敬天理神，善心福音。手提合同爱怀，金钟贯日，以片丹心。焚香导诵伏魔真经，神威法身即刻降临。斩妖除魔，贼寇平定。魍魉邪魔杳无踪影。先论修身，存心养性，格物致知，诚意正心。天高地厚，奥妙治理，物事明就，通晓人情。剔除异端，分别义利，阐扬道义，大道流行。玩物丧志，玩人丧命，戒除抑郁，勤奋耕耘。若存恶心，明瞒暗骗，狡诈偷克，欺哄愚蒙。秉见弱小，视权入善，以不压平，力令智昏。犯者反省，速勿怠慢，偃月快刀，毫不留情。凭借公职，敛财谋利，占为己有，罪障万生。金银财宝，善财善舍，大肆虚名，薄加一文。贪嗔痴爱，心思不断，酒色财气，强困真人。克己俊颜，难处下手。文恶庄容，文道明聪。存阳醒察，心存未尽，除恶务尽，斩草除根。气粗浮躁，气盛生事。待人处事，文良简恭。至诚无息，暗示无欺。26慎独，时刻斩经。见义勇为，不分物我，万类相感，以忠以诚，无欲而刚，有道而正，法效百水，一生洁清。名不伤察，实不尽诈，大忠至正，磊落光明。起心动念，青天白日，奉公正己，心正感神。端正威仪，敬以修身，与汤罪己，节纣罪人。不信一说，行无偏执，视听联动，合乎中庸。无临凡戒，非鸾显化，修身阐述，贵在知行。诵经明心，一经实践，过误淡改，不有二心。再论人道，纲常伦理，仁孝利基，道化家庭。父慈子孝，人间美景。孝贤门第，则名德风。曾子三省，克逐悌己。房乡整清，夏凉冬温。一日三朝，文王定省。枯竹生笋，孟宗成名。百孝经文，奉为圭臬。老少皆能，采衣娱亲。家有父老，不
力为强，安身立命，报道奉行，爱亲不误，敬亲不慢，爱敬事亲，德教百姓，以身行道，扬名后世，遗献父母，是谓效忠。同气连枝，长枕大备，兄有弟恭，今有玉坤，严氏家训，告诫子孙，留得后辈，加言一行，国习妯娌，不得有字，机场鸟度，姑扫不宁，空中造谣，无中生有，礼见兄弟，非是吉星，夫和妇顺，如故琴瑟，阴阳调和，相敬如宾，取有弊端，不骄寡幸，有朋非亲，相视贵重，损友无情，是非不断，亦有利己，质量多闻，智者明鉴，清流敌视，志同道合，愿力道宏，军人臣忠，国有真祥，君霸臣奸，民不聊生，敦人秉德，以化暴力，修理诚意，君臣一心，德在信，心系万民，清正廉明，一路福星，晏子春秋，其心明鉴，屈原胆诚，不污德品，正歌待旦，精进不懈，犯言直谏，常有魏征，今时古乐，今乐古人，举世混浊，唯我不能，但论忠义，气贯长虹，撼动山河，凛冽忠心，坚如金刚，牢不可破，无坚不摧，横扫万军，日月昭昭，乾坤朗朗，纤尘不电，烈火纯金，天地凭谁？千古常在，星斗为耳，万世长存，习有口甚，周游列国，推道训俗，天下启蒙，仁义正道，万物皆应，16字诀，守乎一城，孟子性善，自端直发，心别毅力，一生大功，其为气也，配义道，至大至刚，至妙至灵，苏武困胡，历19载，汉节手握，心在朝廷，威胁利诱，不入使命，饮血吞毡，不灭忠心，诸葛孔明，殚精竭虑，鞠躬尽瘁，只求全忠，忠诚义守，宁臣力取，何来何去，何必相争？杨家将士，一门忠烈，条条忠魂，岳武木匠，精忠报国，12金牌而惧死生，荡气回肠，家国天下，志节参天，满江红中，纵墨三杰，铮铮傲骨，山河破碎，人烟苟存，成人取义，气血正气，歌咏千载，天祥人品，张巡包拯，何人不是？在世忠义，死后留名，入主金宫，合同印证，奈何以事，独忠一心，公常仔细，八卦会，大开普渡，芸芸众生，大宴，大愿，大行，尊师重道，忠义双成，历代圣贤，先真菩萨，后人仰瞻，忠义精神，人无忠义，如墙边草，见风转舵，使人看清，无义失信，无廉失耻，无信不威，无耻失人，大节不渝，于义殆尽，无云则混，无度则昏，无伦理者，无修身者，无忠义者，无道德根。
征修道子，修己严律，丝毫不苟，念发言行，是切或磋，砥砺琢磨，自读八邪，荡然无存。穷不失意，达不离道，忠贞廉洁，立德立品，真谛妙理，经笔垂示，告诫世人，以布真经。伏魔真经，日日持诵，主敬纯诚，必有感应。潜心会拜，持念观心，忠义相随，日夜遵行。心宽体盘，精气神聚，无有半点亏欠存心。爻子不生，魔当不入，太和元气，七彩祥云。逢凶化吉，运灾成祥，遵经孝行，转运改命。经传千秋，圆者积握，诵念行久，美大圣神。伏魔真经，前诵至子，浩然正气，通色满盈。唯独无气，意气精中；唯独无形，成就大功。一心贯彻，一心一心，九六乾坤，彼岸同灯。轻灾勿忽，时叩首，一叩再叩，三叩四叩五叩六叩七叩八叩九叩，10叩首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，佛说弥勒救苦经。弥勒下世不非轻，灵宝齐入灵山地。拈花印证考三圣，落在中原三星地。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元挂圣号。等待时至点神兵，云雷震开物极土。天下神鬼不安宁，亲在人天中华木，就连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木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宗序，混元古册在中央。老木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乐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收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惹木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曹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紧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辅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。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灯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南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记下生，收服南延归正东。
来往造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因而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，使念一遍神通大，使念2遍得超生，使念3遍神鬼怕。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云路径，念起真言归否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，10叩，1叩，再叩，3叩，4叩，5叩，6叩，7叩，8叩，9叩，10叩首。爱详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、姓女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弟子蔡豪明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新冠肺炎疫情，回向于新冠肺炎疫情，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关圣帝君，关圣帝君，诸佛菩萨，诸佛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将此疫情降到最低，不再扩散，将此疫情降到最低，不再扩散，祈求战争止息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所致导，世所致导，圣慈昭格采纳，圣慈昭格采纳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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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感谢各位点传师，感谢各位领任，各位同修大德们，后学学习导读完毕。好，感谢视频讲师，谢谢，拜拜。感谢优秀的呈现呢。感恩父亲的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啊。各位点传师啊，各位领任，各位副领任啊，各位组长，各位团组，各位讲师，好，拜拜。各位优秀的前贤们，大家晚安，再见哦。好，拜拜。领任再见哦，晚安。全领任的晚安哦，前贤们晚安。